唔知道观众朋友，咱去餐厅，敢捌看过用汉字佮罗马字所写的台语菜单？宜兰一个自细汉就食南方蚵仔庙口米糕大汉的民众，即马换伊开店卖食食，专工甲菜单用台语字写出来，望讲唔但料理好滋味，通互人客加学寡趣味的台语。 完啦，完成。过来一下子，他是钓西哦，就汤。西汤。囡仔遐用罗马拼音读菜名，爸爸是看汉字。来食小姐的这对爸仔囝认真研究菜单，读出什么汤吹出来的米糕顶头有的配料。掺红葱头，4%无掺豆粉，正港鱼酥，鸡仔肉。 鸡仔鱼。店员讲，其实逐工接触的人客对读台文菜单的反应拢真无同。大家看咧，都会感觉讲啊，这是啥物字？啊，这是咩来念？比如讲，啥物是定定你讲问的？然后常问的就是钓丝汤。一般的人是讲叫做素食汤，汤内底阮就会掺钓丝菜，所以比较做钓丝汤。 店头家罗仔上先生也讲出一当前开一间专卖米糕的小食店，想要推广台文的理念。米糕我感觉是一种山珍海伊内底有鱼酥，有鸡腿啊，佮有咱这个材料真好食的，会煮米。有专家咧讲讲这个咱这个语文国文字用一段时间了就慢慢消失。既然我伫台湾小食，那有机会我就用台湾的感觉，用台湾的国语来介绍。 那菜单看到台文字，壁顶的文宣品也是头家请台语老师翻译的。店头家讲，那走找这项英国伫南方蚵仔庙口边，自细汉食到大汉的记忆，伊也哪认捌台文字。这是一个开始啦，我是讲一开始应该若讲为一开始就要趁钱话，应该是这有困难啦，应该是要看较长期。本身以前我就是南山仔嫁，还佫有礼拜用餐环境，还佫阮注重食材。 罗仔上先生讲，未来唔但要继续推广台文，也要坚持继续用在地食材，料理各种台湾的小食米，和世界分享咱的台湾味。记者阿明金丹保罗宜兰报道。